一个乐坛颁奖典礼日前在高雄盛大举行，汇聚多位人气歌手组合，好似伍坚晴、林宥嘉、徐佳莹、韦礼安、詹文婷、Trash、宇宙人、理想混蛋、陈芳宇，以及来自泰国的 Matcha 以及 Jeff Satter 等等，化身毛茸茸红啤啤的 Yoga 这晚充满童真。除了为乐迷送上新歌之外，他还带来一个好消息啊！就是十二月中台北小巨蛋见。 Yoga 相隔五年再次攻蛋，的确令粉丝相当期待，而金曲歌后徐佳莹九年后再次踏上这个颁奖舞台，一样令粉丝引颈以待。 Lala 这晚更加惊喜演唱韩国女团 New Jeans 的歌曲，嗨爆全场啊！讲到惊喜，韦礼安呢晚除了带嚟连串经典歌之外，佢更加联同日本歌手 Imase 合唱，两人同台互动，火花十足。早前地传不和的伍坚晴成员小赖和韦俊，这晚自传闻之后首度合体演出，伍坚晴更加重现 F4 的经典歌曲，勾起乐迷回忆杀。跟韦静和姐妹幕，内幕和解，手比爱心是不是？和解过程哦，没有，其实没有，我跟你讲，从头到尾都是低咖那个网友，就是非常会写剧本，因为我跟韦静就是完全没有不合。你如何看待他们这两个人的风风雨雨？他们两个就一直都这样子啊，就是分分合合的。没有啦，我觉得就是有时候像他，就小孩讲，他就有时候被一些别人的一些话讲一讲，他甚至怀疑起自己说：“欸，真的有这样子吗？”但其实真的没有。我自己的观察是，他们就是我五个都非常好。而陈芳宇同埋泰国混血名模歌手 Matcha 联手演出，更加睇到台下乐迷热血沸腾，两人唱到兴起，更加喺台上忘情热吻。同样是来自泰国的男神 Jeff Satter， 这晚深情献唱情歌冧粉丝，令台下的尖叫声此起彼落啊！This is my first time coming here in KKBOX Award, and I just want to say that Whiny Man, and thank you for your support. Thank you. 而宇宙人、理想混蛋同埋 Trash 三大天团合唱五月天嘅经典歌《派对动物》，令演唱会高潮迭起。Let's go, party, party, all night long.